夜不睡觉，他们夜晚比白天还忙。即使不睡觉呢，还是有这样的身材。不睡觉练出来，坤哥也有在打英雄联盟，就是天王，你会强到哪里去？结果呢？你不可能会玩嘛，然后就一玩之后发现，哇，他好强，他是不是时间比我还多？